第四届中国国际消费品博览会将于4月13日至18日在海南海口举行。我现在所在位置是消博会4号展馆，在我身后大家可以看到展馆已搭建完毕，展品正在货架上，静待明天消博会的开幕。今年是我们的第三次，我们觉得海口海南的这个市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市场，在中国可以跟我们中国的朋友分享我们新鲜的那个的珠宝食品。您是想借助消博会这个平台呢，是来推广咱们的产品，也是看好中国市场是吧？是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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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非常非常高兴在这边参加这个第四代的消博会。